是我们从过完年到今天修的第5台拉钢网。说起拉钢发动机啊，一定是现代个气压大2.0。由于原厂设计的铝合金钢团没有加装喷油钻，拉钢就是早晚的事情。我们通过把铝合金钢团换成铁钢团，再加上4个喷油钻，就可以彻底解决这台车的拉钢现象。不过，在15年5月以后的车辆，已经发动机进行了改进。如果你开的是15年5月以前的车辆，遇到发动机大异响，咱们通过维修和改进就可以解决，而且有3年10万的质保。